看看新闻网。看看新闻网的各位网友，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语录第五届上海大学生电视节的特别专访。那今天呢，我们要有请到的是一位女歌手，让她来自我介绍一下。Hello， 大家好，我是吴真玲，你好。啊，你好。那今天来参加这个大学生电视节啊，有没有什么感受？刚走完红毯，对吗？对，其实我还蛮开心的，因为这次我有得到最具潜力女艺人的奖项，然后就还蛮兴奋的。最具潜力女艺人，那之前我们都知道你是这个唱歌的，那你也是刚刚发过有两张专辑了，能不能介绍一下你的这个新专辑呢？我现在在宣传我的第二张专辑，那第二张专辑叫做《林俊杰》，它是吴真玲的林，这样 JJ 的俊杰，然后里面呢有两首 JJ 俊杰的创作，一首周杰伦方文山的创作，然后还有南拳妈妈的支持，这样。那为什么会特别选林俊杰的这个谐音来作为你自己的新专辑的这个名称吗？是因为特别喜欢他吗？对，因为我是从小就很喜欢林俊杰，然后也是因为林俊杰有当艺人的梦想，就这张专辑跟林俊杰这首歌曲主打歌也是向偶像致敬，这样。向偶像致敬啊！那私下里面和这个林俊杰的互动，觉得他这个人怎么样？其实，在收到歌曲的时候，因为他很忙，还没有来得及见到，但是我觉得他。应该还蛮友善的吧，就觉得还蛮可爱的。对，那还有就是这个林俊杰，他其实同公司也有这个胡林嘛，他之前也是参加过这个超级女生的选拔啊，又是你的这个师姐啊，那师姐有没有对你进行一些指导呢？有没有向他讨教？其实胡林是一个很好的师姐，她可以，因为她就是学了就出来了很久，所以会教会我很多东西，包括唱歌的技巧，包括上节目这样怎么去讲，怎么去说，这样就还蛮感谢他的。也是在慢慢学习的一个过程当中啊。那前面说到这个第二张专辑好像是有到韩国去进行拍摄是吗？对，里面有首歌曲叫做记得我爱你，那这首歌曲呢也是来自 JJ 林俊杰的创作，自己填词。那这首歌曲呢有特意去韩国拍摄微电影，有请韩国知名艺人贤佑一起拍摄，那也有请我的师兄 Fresh M 一起来拍摄。那么在韩国拍摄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趣事儿呢？我觉得应该就是趣事的话，其实我是觉得男主角还蛮贴心的，就是一个因为男主角太帅了。对，就是他是一个很贴心的人，就是因为韩国当时很冷，然后他又会把他自己的毛毯就披在我身上，他自己冷他也不会说，就一直帮我保暖这样。对，其实去那边拍戏还是很苦的。那么除了在这个歌唱方面的一些尝试，有没有这个影视剧方面的一些作品呢？其实我出道是通过电影，我是14岁拍摄的第一部电影叫做《情动我心》，是跟巫君梅老师还有高树光老师一起拍摄。那15岁的时候有拍摄一部电影叫做《非常绑匪》，是跟张默老师还有江武老师一起合作。那前段时间呢也有在厦门拍一部偶像剧叫做《简爱》。对，其实听听你的这个履历啊，觉得你好像在这个影视方面的创作更加多一点，就是怎么会想到又转战这个歌坛了呢？其实我是一直都很想当歌手，但是因为当时《情动我心》正在找演员，那我就通过了《情动我心》这部戏的机会，就是可以唱《情动我心》的片尾曲，然后发我的这张专辑。其实我还是比较喜欢唱歌，但是如果有好的角色，我也就会尝试。希望你之后能够有更好的作品带给我们，感谢采访。